OK，大家好，我是玩 DDoS 源码社区的管理员，我是比亚鱼空。还那句话，如果放弃的太早，永远都不知道自己会错过什么。玩 DDoS 是程序员的世界，也是创业者的天地，每天都更新精品的源码和内容。喜欢的朋友们可以去关注一下。如果大家在学过程中遇到不会的，也可以找我进行一下技术上的交流。今天我给大家带来的教程就是 H5的微信爆点源码搭建教程。首先我们需要准备的环境就是 NG 1.18，然后 MySQL 5.6，然后 PHP 7.4的版本。首先第一步就安装宝塔，宝塔这个东西我就不多讲了啊。然后第二步就是部署环境，这个环境部署呢就是这些，就是 NG 和这个 MySQL，然后还有就是这个。还有就是 PHP， 这里我用的 PHP 的版本是7.2的，大家也可以用7.2以上的，7.2、7.3、7.4都可以，然后就是 PHP 需要安装一些扩展，然后这个扩展我先来看一下吧，我们来看一下我自己的这个环境。首先呢，我们点7.2的，然后有一个设置，我们进来之后呢，有个安装扩展，然后这里可以看到我已经安装了是5个扩展，这5个扩展呢，首先呢就有这2个，大家仔细看一下这个名字，然后按照这个教程上的名字去安装，点这个安装就可以了。然后上面呢是3个，一共是5个扩展，下面有2个，上面是3个。OK， 扩展安装完成之后呢，我们还需要进行一步操作，就是在这个禁用函数，我们点击进来之后呢，旁边应该是有一个删除的，因为我已经删除了，所以说呢，我这里是没有删除的。我们把这个框架里面所有的这个东西都给删除，直到这个框架它显示当前没有数据就可以了。然后删除之后呢，大家一定要注意看啊，删除之后呢，我们需要重载一下配置，然后重启一下这个 PHP。重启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再来看啊，这里是我们所有的安装的这个软件，对吧？这个地方在哪看呢？这个是在软件商店，我们点一下，然后有一个已安装，我们点进来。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安装的所有的软件了。大家要注意看一下这个啊 ，REDIS 它是关闭的状态，我们要启动。一般的情况下它是启动状态的，但是由于我没有正常的去安装，所以说它可能是关闭了。OK， 所有的状态都为启动的状态，这时候我们就可以部署我们的这个站点了。首先第一步，我们点网站。点网站进来之后呢，不对，还有一个问题没有讲，函数删除了，对吧？扩展也安装了，还需要开启一个1至65535的端口。这个端口怎么开呢？我们点这个安全，然后有一个端口。然后我们就输入1至65535，然后备注，然后也是1至65535，然后点放行就可以了。因为我已经放行了，所以说我就不放行了。大家要注意啊，不是任何的服务器都是端口就是全开的。就比如说阿里云呢，它需要配置一些这个规则，它才能开启这些端口。所以说呢，大家如果要是没有服务器，对吧？可以去购买这个飘云服务器。OK， 现在我来教大家如何去购买飘云服务器。首先，第一种方法就是在地址栏中输入飘云.com， 然后点回车。然后第二种方法呢，就是用百度去搜索飘云服务器，然后我们点飘云香港高仿服务器。进来之后呢，我们把鼠标放到产品这里，有个云服务器，我们点击进来，有个立即选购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地域，只有一个地域，对吧？这是一个香港的高速的节点地域 ，CN3 的地域。
313的机房，然后实列价格的话是4核4G，然后就是如果感觉性能没有那么高的话，可以选择8核8G 的。数据盘呢，它是系统盘，它是免费赠送的是40G 的，然后数据盘如果家里要有矿的话，可以加到100G。当然了，这里默认的话就是10G。公网宽带，还有就是我强调说一下这个公网宽带，这个就是服务器的这个网速。如果大家要是觉得服务器慢的话，就是把宽带加一点。一般的情况我都是加到5M 的就可以了。这样算下来，配置价格的话，也就是270块钱。然后公共镜像这里我们可以选择2个镜像系统，一个是 Windows， 还有一个就是 Windows。这里有 Windows 2008、2012，然后 Windows 呢是 7.6 的版本。全部配置完成之后呢，我们点立即购买就可以了。好，刚刚我们讲了服务器的购买，对吧？现在我要给大家说一个事儿啊，就是上传源码和配置源码这一块它还需要准备个资料，就是微信公众号。还有就是域名，还有就是服务器，这些东西这3个，服务器呢需要安装这个宝塔，然后宝塔部署的环境就是这一些，然后 PHP 安装，对吧？开启端口，然后公众号我们也有，对吧？域名也有，这时候我们就可以进行上传源码了。我们点击这个增添站点，然后输入我们的那个域名，然后给目录呢，这里我有一个习惯，就是习惯输入就是自己的项目名，然后 PHP 版本呢，默认的话是 7.2 的。然后我们点提交，提交完成之后呢，我们打开这个根目录，我们点上传，然后有个上传文件。这时候呢，我们找到我们下载好的源码，就是这2个，一个是数据库，一个是这个网站的源码。这个是网站的源码，然后SQL.gz 的，这是那个数据库，我们上传网站的源码。开始上传，上传成功之后呢，我们关闭窗口上点这个解压。尴尬，好吧。我们因为这是从服务器上打包的版本，我们还是把它给换成 ZIP 的，我们把它给解压出来，然后从根目录里然后打包，再上传。这个解压。OK， 这个源码呢上传完成了，这时候我们是不是需要进行配置？首先呢，第一个配置就是数据库配置。数据库怎样去配置呢？我们点这个数据库，然后增添一个数据库。这里的名字我就爆点为列，好吧？我就以爆点做演示。密码也是爆点，账户、用户名都是爆点。当我们创建完数据库，我们需要导入，选择文件，我们找到这个数据库文件，开始上传。点这个导入。这时候数据库我们也上传完成了，对吧？然后我们就可以配置这个数据库的相关的文件了。我们打开这个目录，这
找到 APP 开头的，然后有一个DATA， 我们找到这个，然后这里呢服务器地址啊，看看自己的源码是不是就是 127.0.0.1， 如果要不是的话改成这个，如果要是的话就不用改了因为之前我是做的是远程数据库，所以说呢它是别的数据库地址。然后密码呢，账号爆点对吧？密码也是爆点，我们密码也是爆点。然后还有一个配置文件，就这里这里是包括这个公众号的这个参数这个是公众号，我们把准备的公众号的 APP ID 给替换，然后还有就是 APP 这个最后的密钥，我们也需要给替换。然后这里大家一定要注意这里是一个网站的域名，就是27行。这个我们需要改成我们自己的域名的。我们再往下找，看有域名吗？没有域名了，对吧？这时候呢，基本上就算是没有什么可以配置的了。基本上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再点这个网站，我们有个设置，这里呢有个伪静态，我们把它给设置成这个 THINK 的TP 框架的伪静态，然后保存。来看看我们做到第几步了。数据库配置对吧？然后网站的更换域名，还有更换公众号的配置，我们也完成了，对吧？然后第5步呢就是启动服务。启动服务呢需要在服务器上去启动的。这个目录呢，这个目录大家有可能不懂这个目录是什么意思，我给大家讲一下啊。这个目录就是这个根目录，我们复制下来，到这个这样大家就懂了，对吧？这样大家就懂了。启动服务 OK， 我们现在去启动服务，我们到这个服务器上输入这个命令，然后点回车，然后我们一行一行的去复制就可以了，不用手打的。回车1次2次就可以了，记住一定要回车2次啊。然后再到这里再复制这个，中文的话就不要复制了，好吧？然后在这个回车2次 OK， 这样呢就所有的东西都算是部署完成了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登录后台对吧？这个后台怎样去登录呢？我们需要手动去输入这个域名，当然了你也可以复制，那复制是这样复制的，然后斜杠，然后就是这样。为什么这样呢？因为当你去访问这个域名的时候，它会提现请在微信端打开链接，对吧？所以说呢，我们需要去复制的。然后用户名是 ADMIN， 密码的话是 3w.52DDoS.com。然后我们点登录，大家可以看一下用户名和密码。OK， 后台也登录进来了，这里有会员管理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机器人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系统设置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控制然后这里是一个会员的这个汇总，然后我们再去进行这个访问。访问的话就是到微信打开，对吧？我们先来访问一下。
OK，这样就可以了。